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木工忍者。今天要来谈谈巨马。巨马简易的木料支撑架，它要做的坚固耐用。你看，除了支撑木料之外，还要能支撑我的重量，甚至有时候我们会在上面锯切施工，所以它要坚固耐用。款式的分别呢，除了榫接、钉接，还有可升降，你可以依照你的需求来设计适合你的巨马。在今天的影片当中，我们要来介绍榫接的巨马制作方式，当中还有一些小秘技，记得要收看到最后哦。接着看下去。开始凿一个单方榫的榫孔，我喜欢用比较宽的凿刀来凿榫孔的侧边，平面朝外。那在往下挖的时候呢，斜面在底部，平面在上面。那木料在缠起来的时候，顺势的往前推进的时候呢，木料会慢慢的翘起来。只要依照这个原则啊，在敲击挖榫孔的时候，动作实际上蛮快的。在挖比较窄的方向的时候，会用比较窄的凿刀。在国外使用的习惯上呢，最好榫孔是跟凿刀的宽度一样。那像我现在用的凿刀是比较窄一点的，所以我可能要挖2次。那如果刚刚好的话呢，榫孔在凿的过程中，时间就会节省很多。只要多加练习凿榫孔，并不会浪费太多的时间。那你看，它会一块一块、大块的直接把它挖起来。现在要来准备3缺榫。那稍微的修饰一下，这个3缺榫的大小呢有一点误差，那我必须用凿刀来修一下，把3缺榫组合起来。你可以听到敲击的声音，实际上蛮稳定的。对哦。那就代表你的榫头跟榫孔做的结构蛮紧致的。那组合完第一个3缺榫，现在准备第2个3缺榫，也是一样，慢慢把它敲进去，把它组合起来。现在在3缺榫上面，我要准备2个定位点。那这是要来钻孔的。钻完孔之后呢，会插上木插销。这样3缺榫就不会被退出来。毕竟3缺榫呢，在我们提巨马的时候，下方这个3缺榫如果没有用木钉把它固定，那这样的话它会容易松脱。在上木钉之前，记得要先上胶，把它涂匀之后，直接把它敲进去，这样锯子把木钉多出来的部分锯掉，这样木钉就会被固定起。把3缺榫好好的固定起来。再来，我们要画打木器片的这一根横撑的部分。那在最底部离榫尖的部分1公分，然后左右侧呢是大概在榫头的左右侧5mm或者8mm。然后先用银孔钻一个小孔，然后把横撑固定起来，再用鼠尾锯把要打气片的部分呢，用锯子把它锯出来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在木器片打进去之后，实际上如果你的榫孔有预留的空间，木器片呢会把整个榫头撑开，会变成像有一点鸠尾的样子。这样呢可以确实的固定我们这个单方榫，避免它往后退。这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小秘技。那现在特别用特写，在还没有装进去之前试装一次给你看。我们把木器片打进去之后呢，木器片是一个三角形，那窄的这一边从0到后面这边是6度的外开，
然后锯出一个小小的气片，然后气片呢，我们现在还没有把它完全敲到底，等我们正式把它敲进，就是榫头组合起来之后，再把木气片敲进去。那在榫头的左右侧呢，我们都会先上胶，气片也是一样，都要上胶。那这样固定起来的时候，这根横撑呢很难退出来。上完胶的横撑，然后我们现在先把它敲进去。那记得榫头的底部啊，是有1公分的范围是刚刚好的，所以后面那个6度外开的部分是在1公分以后。所以在敲进去的过程中，实际上那个声音还是很扎实、很紧密的结合在一起。那两侧的单方榫呢，我们现在都把它组合起来。在敲击的过程中，榫头跟榫孔结合。那这个过程呢，只要是紧密的状态，你会听到那个声音是很扎实的。你可以看到现在榫孔的缺口上跟下有一个黑色的部分。那等一下气片呢，把它敲进去之后，榫头就会撑开，把那个黑色的空间把它挤掉了。那这代表我们榫头呢被完全的撑开。然后固定在榫孔里面，这一根横撑要拔出来，基本上是不太可能的事情。那现在把木气片完全敲进去，上方锯码的部分我们会用半搭接榫，那两边都有锯切口等一下木钉要安放的位置是在半搭接上方，比较靠近外侧的部分。那这时候你要记得下方的那一个缺口跟它交合的部分，不要去选择那一个地方，你要选择上方我们这一根横撑通过的部分。这样我们从锯码的脚部跟横撑都可以透过木钉来把它固定起来。那装完这个孔之后呢，把木钉上胶，一样把它敲进去。这样我们在提锯码的时候，上方的这一个木料呢，透过半搭接组装之后呢，它不会因为你在提的过程中而顺势的带起来。否则半搭接榫在这个过程中使用的时候，基本上不会有什么固定的能力。最重要还是靠这个木钉把它固定起来。现在把木料直接架上来，让你看一个特写的部分。这是一个8尺长的黑胡桃。我们把它放在锯码上面，你可以看到它非常稳定的固定在这里，支撑着。也可以在上面施工，像我们用手电刨把它直接刨平，木料都不会动。那锯码本身的稳定性也要够，这样我们工作起来就会非常方便。在今天影片当中，我们做了木料简易支撑架，使用了半搭接榫、单方榫、3缺榫，使用了木钉跟木气片来固定。只要记得在使用完榫接之后，可以利用木钉跟木气片来固定，你的榫头就可以做得坚固又牢靠。在木工忍者的频道，将来除了生活、园艺、木工，都会提出相关的影片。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好，开启你的小铃铛。木工忍者有实体的俱乐部，还有线上课程，欢迎喜欢细木作或者木工车床的你，一起来参与，享受玩木工的快乐。谢谢，拜拜。